金刚去年宣布同有国光女神之称的 Nana 拍拖，点知日前佢就在社交网站留言 RIP， 暗示分手。Nana 都出了两个 po 嚟抒发感受。金刚之后又再出 po 话咩理由都唔重要啦，仲话好痛，好错我，相信呢次系 Nana 提出分手啊。